当咳嗽时常干扰了工作，它就不仅是一种健康问题，更是一种生产力的阻碍。所以你选择7分文 C 买止咳药水来缓解咳嗽的症状。但是你知道咳嗽药水是会让人上瘾的吗？你好，我是营养师俊，教你关注健康，讲究营养。咳嗽药水的主要成分是可待因，而这个成分就是让我们对咳嗽药水上瘾的原因。可待因是一种可以影响中区神经系统的药物，它可以产生快感和镇静效果，从而引起滥用。此外，使用咳嗽药水的剂量过高和长期服用都会增加成瘾和药物滥用的风险。滥用咳嗽药水可能会导致身体依赖性和耐受性增加，即使没有咳嗽，也会想要使用药水。想要了解更多，欢迎点击进来。你好，我是营养师俊，教你关注健康，讲究营养。